半天。怎么吃它？挖脚，挖口水，它不烂。都要浇多高烟？直接只要冒大白菜就行，打上了以后再全糊下来。甜米吧，就是根据气候，冷了就上，冷了就上。这些都要过年春天吃。啊，那挖多深长？一般得50公分，根儿长，你要是说长儿长哈，你听米跟往里掉米儿。往里掉米，那个长成了，长线都长粉了，都裂开。它还长。这儿边儿还长。啊，这儿都这么多。明年都掉多少棵大白菜？啊。多少一斤大白菜的石头？就是5毛钱，不贵。吃大白菜好。对，是。你不吃它不行，通便。帮我收花。帮我收花通便。哪儿家头留今年多少吃？那不是盖儿底好吗？2个月，这个月拿下去，那个月着了。哪儿下去果南屋上来。喜欢我的视频就关注我吧。